刚去山上干活回家，没想到又下起了暴雨。这几天连续的暴雨，感觉我们院子的木屋都要塌了。看看现在排水情况怎么样？昨天整理了一下，现在终于没有积水这么多了。 排水顺畅了很多。积水少了很多，但是呢，还有一部分。天气好了，要继续改造我们的排水工程。 看看雨中的西瓜，最近雨水很多啊，西瓜也长得越来越大了。雨中的玫瑰花。 啊，弯下了腰。今天院子里发现了一条蛇，叫抓蛇师傅过来帮忙看。现在下雨了，抓蛇师傅也被困在了这里，回不去了。 沉浸式的感受一下广西大山里下暴雨的场景。由于这几天连续的下暴雨，感觉我们家这个木屋啊，越来越倾斜了，越来越向左倒塌了。 如果是再刮大风一点，再下雨一点啊，估计就要塌了。我们想着怎么把它加固，但是有很多人建议我们把它拆了，要不然现在头重脚轻的，如果是塌下来啊，有人在这里玩就会感觉到危险。里面的东西已经清空了。 这个木屋感觉也漏水了。 进来检查一下。哇，果然是漏水了，这里已经有水滴落下来了。一定要加固了，要不然这个木屋啊，随时都有可能倒塌。这段时间啊，每天都有大雨，回到山里啊，每天都是大雨暴雨的，电闪雷鸣的，太刺激了。